YouTube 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来到这期节目。在这期呢，我跟大家分享一下在澳洲买房置业呢最大的秘密。啊，在我得知这个秘密之后呢，对我买房的这个帮助上是非常非常巨大的啊，让我明白买房我该看什么样的房子，看什么样的街区啊，城市里哪什么样的位置啊。我们知道，在我们国内买房啊，就是它是一个必然的刚需啊。因为你结婚的时候，你丈母娘会催你说你必须买房啊，成家立业嘛，你就必须要有套房产，否则你这个不结婚呢，不出房子，这感觉就没法结婚了。然后呢，我们这个为了给孩子上学啊，也要买房啊。你要是在那边租啊和住，这个享受的待遇是不一样的啊。像我之前有个上海的朋友，就是朋友，他就是租在这个普陀啊，但是呢，就是说他是租在那边，所以他的孩子呢摇号就进不去当地的这个学校里面啊。租和住，他这个待遇是不一样的，所以有各式各样的原因啊。就是在国内你不得不去买房啊，所以我们有很多的这种所谓刚需族啊。国内是讲说买房呢，一定要买那种就是刚需人喜欢的房子啊，比如说什么大三房啊，45分钟到市区啊，然后当地有学位之类的啊，这样的一个房源。所以刚需人喜欢的房子啊，总价还不贵啊，这样的房子的话，就是很多人喜欢。所以照这个思维呢，很多这种国内的投资人，包括一些移民刚来的移民呢，他买房呢就会买公寓啊，就是然后呢买的位置比较好的公寓。他就想复制国内那种思维，说这个澳洲移民这么多啊，悉尼每年有很多的人进来，是不是会有一些刚需接盘呢？但是我们看到呢，就是这个公寓增值并不理想啊。像最近啊，有一个奥林匹克 park 的公寓啊，10年前是73万买的，10年之后63万卖的啊，这等于说还亏本卖掉。除了这个房屋质量以外呢，那确实呢，这个公寓啊就没有所谓这种刚需人群出现啊。当然呢，我们可以买这种价格比较便宜的 house 啊，那 house 总体来讲还是涨的。但是我们并没有看到啊，价格比较便宜的 house 啊，它增值就会比较贵的区域呢，就一定会就是强很多啊。就是说，比如说我们买一个同样总价一个60万的 house， 另外一个是比如说是个500万的 house， 那我们并没有发现这个刚需的 house 它增值一定就会超过这个好区的 house 啊。什么是这个澳洲买房置业的秘密呢？就是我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澳洲这个什么人呢，是他这个置业的主力啊。在国内呢，就是刚才我提到的刚需族啊，在这个澳洲呢，主要买房置业人群呢，并不是我们所谓的投资人啊，也不是所谓的刚需族。翻译成这边的话呢，就是说是首次置业 ，first home owner 啊，就是这种首次置业人士都不是啊。在这边置业的人呢，主要置业人群呢是置换人群，就是他现在已经有一套房子，然后呢，他去就是去置换，换一套更好的房子啊。那这种置换人群的需求呢，主要是从四方面来的。第一方面就空间的需求啊，比如说他现在住公寓啊，2房2室1厅的，他现在可能要一旦有孩子之后，公寓肯定不能住嘛，而且公寓三房又贵，而且还少，而且很多人三房还不够住，所以他就一定要买 house， 对不对？就是空间的置换。第二点呢，就是这个位置的置换啊，就是比如说他已经就是老头老太太住在山区很大的一个 house 里面，但是现在儿女都已经走啊，不需要这么大 house， 他把山区大别墅一卖啊，就是在这个海边附近买一个就是特别好的这种公寓啊，或者是说在海边买一个这种小的 house 啊，就这样的一个情况。第三种呢，就是说这种置换呢，就是说是学区的置换啊，比如说他之前的这个有孩子了，之前呢住哪儿都行，但是一旦有孩子呢，想到一个当地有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学区啊。我们知道在澳洲啊，租房和当地你拥有住房，你都能享受当地的学区，然后你都可以进去。但是呢，你知道学区的房子租起来也是很难的，也是很贵的，而且未必这个能租到你满意的房子，所以他们最终还是为了学区去买房子。那有的呢是为小学学区啊，有的是小学呢放养，到中学呢要好好学习，那就去买中学的学区啊，这是一方面。那还有一种呢，就是啥呢？既不是为了空间，他也没有老到退休，他孩子也不是因为学校，他就是想换到一个他喜欢的这个区。啊，在澳洲本地人呢，他总是有些区呢是他一定要住在那里的，就是代表本地人的一个记忆啊。像这个啊，我是从哈尔滨来的嘛，哈尔滨的话，像我们最喜欢的就是中央大街嘛，所以当时就想说，啊，长大后一定要在这个中央大街有一套自己的房子，这才显得气派，这才能满足我的这个愿望。就中国人买房，他的就是肯定是想买的市区啊，就以前这种老市区的好地段，啊，就是这个市中心的大平层。但是呢，在这个澳洲人呢，进不进市区这个必得来说呢，有的人喜欢，有的人不喜欢，但他们统一喜欢呢，就是希望离的海边住一些啊，最好住在这个区，它就有海滩，所以澳洲有海滩的区域都非常非常的贵啊，因为很多人的这个梦想就是住在一个有海滩的区域啊，这是澳洲人普遍的一个这个梦想，住在水边啊，甚至就是说，如果住不到海边，旁边有水也可以啊。所以大家明白一件事啊，在澳洲的这个市场里面，任何一个时间啊，50%到60%，甚至有某些情况到70%，市场上买房的人都是置换人群，他已经有房子，他要置换一个他自己能住的房子或一个更好的一个房子，所以他是我们真正的接盘侠
啊，所谓的投资人占的比例是非常少的，投资人平均占的比例是10%到15%左右，剩下的是首次置业人士。但是首次置业人士呢，他们买房的这个下决心的周期呢是非常非常长的，他们会不停的看，不停的做研究，不停地做报告，啊，按照我们话说呢，就是钱少事儿多，啊，然后呢还非常挑剔，啊，然后呢有的时候也不知道自己去要什么。买房最果断，然后钱最多，然后呢最知道自己要什么的，往往就是这些置换人群。就这个秘密是对我们的意义是在于哪呢？就是当我们去置业的时候，你记住啊，我们的房子想要有一天卖到高价，你必须要让这些置换人群心动，让这些置换人群去接盘，这样你的房子才能达到这个超乎常人的一个升值啊。很多人听到这个秘密说，那我也明白你说的话，这个大家都知道，就买在好区嘛，对不对？买在一个好区，然后呢好地段，然后呢不就是让置换人群就是接盘了吗？就是我们讲的时候呢，在执行前呢，其实并不是这么就是说简单这么来说。比如说很多置换人群他喜欢住在 Cucci 啊，喜欢住在邦代，但不是每个人都有钱去买的 Cucci 和邦代。那我们普通人怎么为置换人群去布局呢？你就记住啊，我刚才讲了四点啊，说这个四就是置换人群为什么去置换。你确保你买的房子必须是占整个置换这个区域的两条或两条以上。我刚才讲过说，比如说这个区域啊，很多这种退休人士喜欢啊，就是比如周围有很多的海滩啊，或者说有的是喜欢住在那种像莱卡的区域啊，有很多的咖啡店，可以经常跟人喝咖啡啊，交社交这种东西，是别人的你买的区域是别人的 dream suburb 啊，这个房子空间比较大啊，很多家庭喜欢，当地呢有这个学区啊。再有一点呢，就是你要确保呢，你买的房子呢必须站在这个我说的这个就是人们置换原因的四点中的两点啊，就是第一点，这个区域是退休人士喜欢的，很多老人喜欢。澳洲比较经典的区域就是北海滩嘛，很多北海滩的区域的话，很多老人都非常喜欢，他们喜欢在那边买个公寓或买个小 house， 或者是在 Central Coast 那种靠水的区域啊，他觉得这个区域的话，他就是喜欢嘛。退休的时候看看海，心情也挺好的。第二点是为学区的啊，就是孩子要上学，小学和中学。啊，第三点的话就是这个区是别人 dream suburb， 就是好区。那很多人就说我这辈子就想住在这个区域里面。好的区域的话，那就是主要两点嘛，就一个是靠水，靠市区，然后当地呢有很多那种咖啡店啊。然后还有一点呢，就是这个房子空间比较大，比如说是五房啊，四房加一 study 或者五房。所以你买的房子一定想要跟让置换人群接你的盘，就是在这四点当中呢，至少要占两点，对不对？并不是说你不占这两点，这房子一定就不增值啊。但是我们想要获取这种超乎这个市场的这个升值啊，我们就必须要确保就是我们的这个买的房子在四点中占两点啊，因为我们未来的接盘侠就是置换人群。所以在你买房的时候，不要再想说，哎，我这个房租金高，是不是总价低啊？未来有这个刚需人士可以接盘，或者是有这个什么这个投资人可以接盘。投资人和这种就是首次置业人士，他不是一个非常好的接盘侠。是不是他们都对价格斤斤计较，而且手里的预算都非常有限，经常是看来看去 shopping around。 我们需要的是很多人一看到你的房子，他是以就是心动的态度，他不是把你的房子看成一个商品啊，就是像投资人一样，或者是一个过渡产品啊，就是我先便宜买个房子，过后再买个大房子。他就是想把你的房子当成自己的家，只有这种人会对你的房子就是出最高的价格，他才不会考虑什么租金回报率怎么样啊，未来增值怎么样，各种东西，他就是喜欢这个地方，他就一定要买啊，这就是很干脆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确保我们的房子未来的时候能跟这个就置换人群搭上边，就要明白我们的房子是不是符合这四点当中的至少两点啊。所以我们看到呢，就是 location 很关键，除了 location 以外呢，还有这个房子有没有学区啊，房子面积大不大，这都很重要。包括有些人的话，就是喜欢一个区的时候，他会特定他一定要住在某条街上啊，这种要求的话在排污区的话是非常非常普遍的啊。比如说像我说的这个 Newtown 的 Georgina Street 啊，再比如说像这个就是 Surrey Hill Burke Street 以东的这个区域啊，就是他们会对这个区域就是街也咬得很死啊。所以以这种方式去看的时候，我们自然就知道该怎么去买房啊。这就是我要跟大家这个分享的事情。而且有些区域的话，就是说不一定说你预算很高，你就是买这个预算高的房子好的区。你比如说像 Summerhill， 比如说 Summerhill North Public 这个校区是非常棒的一个校区。那当地这个校区很少很少出房子，只要一出来就被抢光啊！如果你在当地的这个这样的校区里面找到一个就是比如说四房三卫或者五房两卫
啊，那这种情况下，它其实就已经满足了这种置换人群的啊，就是需求的两条啊，哪怕我们的预算很低，也是满足我们的一个需求，好吗？这就是我今天跟大家一个分享啊。这个澳洲置业最大的秘密就是，不是刚需的人去接你的盘啊。澳洲人结婚之后，并没有丈母娘会催他去买房啊，因为澳洲的话，就是你去租房，你享受的很多待遇跟这个就是跟这个买房是一样的啊，啊，没有说一定要需要你买房有个户口本啊，就是说外来人口之类这件事情。在澳洲的话，就是因为租客的权利跟这个当地有房的人的权利已经是差不多的时候，所以很多人并没有那些买房的这个就是一定要置业的一个需求啊。很多人觉得我买不起，但我租在这个地方我住得很舒服，是不是？我买不起邦代，我付租金我付得起，我租在邦代很舒服啊，对不对？我这个签个租约能保证我一年不被赶走。那不像国内的话，很多时候它这个租赁市场还不完善，没有完全规范，所以很多东西得不到嘛。在国外的话，在澳洲的话，我租在邦代，我孩子可以在邦代上学，也可以误取，不用摇号，对不对？当地的停车位我也可以用，对不对？所以就诸如此类的这些事情的话，就是说很多人就是讲，他并不是说一定说啊，我没房住，我要买房，我要结婚之类的，没有这个说法。他们买房的唯一原因就是为孩子啊，为居住空间，然后为自己心中真正喜欢这个区，他去住这个区，好不好？所以澳洲最大的秘密就是，我们真正的接盘侠，我们买房真的接盘侠是置换人群，不是首次置业，不是这种那个投资人啊，是置换人群。置换人群已经有房子了，他要一套更好的房子，只有这种人才会为你的房子付真正的高价，好吗？这是今天跟大家分享，我们下次再见。